是不是也被你饿了？请分享给好友吧。朱倩倩啊，我好！好多问我世界杯饿怎么办？就世界杯一般是在凌晨还有早餐的时间啊。作为一个世界杯早鸟派来说，把世界杯跟早茶自助结合一块儿，边吃自助边看世界杯，然后我拿世界杯精神给大家上一课，越吃越开心，越吃越爽，是不是这样的体验的？他在5楼是吧？在6楼，先生。直接上6楼，对门就是。看见了微笑。他就是西部灵斑响尾蛇。他要吃早茶，吃早茶。红茶普洱菊花。普洱茶吧。吃早茶第一轮是要开胃小菜啊，千万不能第一轮就直接开始上主食。你可以选择这种菜，特别开胃，特别开胃。你要跟他说一下，千万不能放特别多酱，它会拉低你的开胃项目。非常酸爽，极度开胃。开什么今天第2趴，这个是烧麦，它一共会有2种酱，一个是这种蒸鱼豉油，还有一个花生酱，千万不能蘸花生酱。这个皮真的非常非常薄，好喝。再来个精品牛肉丸，它里边应该放了一点点茴香，这种精品牛肉丸我们想少吃，里边会有大量的淀粉。第3个肯定要虾饺皇，是不是？很大颗的鲜虾啊，我觉得这个可以再来5份。红米肠肯定是每一个早茶都必备的，是不是？我觉得今天吃早茶，它应该研成了世界杯的拼搏精神，必须要吃回本。它里边这种金丝做这个脆脆，小皮特别特别口感。哎，对，红色是哪个国家的颜色呢？就是我们下届世界杯再来。但是我觉得这个会腻啊，大家还是主攻虾饺。你像这种豉油排骨里面会有些芋头啊，建议大家先跟他说不要芋头。我专业吃过，好不好？下面一个是我最爱肥肠，看起来稍微有点像牛腩。这个不愿意点，太肥腻了。还有一个，我们要持续不断喝普洱茶，这样才可以吃解腻。下一个就是我们的凤爪了，会有那么一丢丢的甜腻，特别的软糯。吃完之后，我们这边可以来点这种麻辣的，持续开眼胃。像这种腐皮卷，我们千万不要点，因为这种特别抗饿。它这个就是肥牛，然后呢加这种牛舌，虽然没那么好吃吧，做一个第2阶段持续开胃菜，我觉得也还不错。麻辣花甲，哇塞，一下子这个感觉就上来了。开胃完成了，然后剩下这一趴我们就开始吃主食了。这个水晶粉果仔。就是这个皮特别筋道，但我觉得吃早茶千万不要点这种，你们一定要点虾饺皇，这个是我同伴乱点的。咱们开启我们第3轮最终的碳水之战了，这会儿我们可以完全沉浸在碳水当中了。这个应该是叉烧包，它是这种甜甜的，然后里面是叉烧，这是一种甜咸之间的碰撞。这个是陈皮叉烧包，特别酥。哇，这个就蜜叉烧包了 ，Oh my god！ 它的酥皮完全不太一样，它是那种很纯正的口感。这个是我今天最震惊的酥皮菠萝包，哇！我发现广式的这种酥皮的酥特别特别棒。你如果是吃到那种酥皮脆爽感，然后里面的奶黄，但是那种醇厚感，下面的这个感觉呢，特别像我们平常吃的馒头。牛肉肠粉还可以，应该吃到的马蹄那种脆爽感。蛋挞，好绵软啊！这个是榴莲酥，酸奶糕，很多的感觉哦。吃完这个之后，稍微有丝丝甜腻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可以稍微吃点虾饺之类的。今天这个早茶自助呢还比较圆满了，就是说是我们这边只选贵的不选对的，你才吃到一个非常满意的一个早茶自助。你预测谁能被夺冠呢？大家评论区好不好？吃完早餐之后，必须要来一场酣畅淋漓的开练啊！出来混，吃完总要缓的。